第二课鹿营，鹿营当时行，看是要山尾顶，也是溪仔边，拢是空气好。 光景水，大人无用大步旁，囡仔烧酒走烧凉，起火起甲别别叫。 烘肉烘甲臭花焦，暗时啊，溪水唱歌真好听。早时啊，鸟仔冤家大细声。 去鹿营，当咧时行。